过去这一年，对湖北来说是艰苦卓绝、苦难辉煌的一年。作为疫情阻击战的最前线和主战场，湖北和武汉人民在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坚强领导下，第一时间果断封城封省，在全国人民的支持下，众志成城，绝地反击，与新冠疫情展开了殊死搏斗，不仅为中国战胜疫情付出了巨大牺牲，也为全球抗击疫情做出了重要贡献。湖北抗疫是中国抗疫的缩影，更是中国精神、中国力量的集中展现。湖北人民以坚不可摧的大无畏气概，诠释了生命至上、举国同心、舍生忘死、尊重科学、命运与共的伟大抗疫精神。这种精神不仅写在中国发展奋斗的篇章中，也将永远铭记在人类抗击新冠疫情的史册上。